行了，你尽量在爸面前帮我多说一些好话。对，尽量安抚他的情绪，啊。行了行了，这里的事情我会处理的。嗯，你放心吧。什么事啊？是哪个林董啊？我现在没空见他，就这样。我一定要见你们总经理。不能进去，不能进去。秋菊，哦，你先出去吧，没事。是。你就是高阳食品的董事长。我没想到昆耀建设的总经理是你。也就是说，那会儿和我争新庄那块建地的人就是你。难怪这阵子正阳就在我身边，可是我却不知道。你见到正阳了？我来不及见到他。那你怎么会？说来话长，耀宗，正阳去了美国，他住哪里？我要去找他。你去找他干什么？我是他妈妈，我要见见他呀。秋菊，你已经不是他妈妈了，他妈妈是雅婷。我当年是做了错误的决定，我以为正阳跟着你，他可以过上好日子，可以受到比较好的栽培。可是我现在才知道，他一点都不快乐，他一直很孤单。耀宗，你好好的关心过他吗？谁说我没有好好的关心过他？这20年来，他受的是最好的教育，他所过的是最上流的日子，他怎么会不开心呢？可是他一点都不快乐，快乐不是用钱买的，只有你真正爱他，他才可以感受到亲情的温暖。你有吗？你做到这一点了吗？当初是你自己同意让正阳搬来跟我住，现在你反过来指责我，你是想把所有正阳不快乐的责任都推在我身上吗？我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耀宗，我现在只想见到正阳，我只要跟他见一面就行了，可以吗？你见到他又能怎么样？你见了他，只会两个人都难受。而我对孙家也没法交代。你只想着没办法跟孙家交代，那我呢？你怎么跟我们交代了？
我保证，我可以随时去看正阳的。可是我一转身，你就带着正阳去美国了。从此以后，20年，我们母子都没能见上一面。耀宗，我一次又一次的相信你，可是你一次又一次的欺骗我。你骗我，我不怪你，可是你怎么可以拆散我和正阳？就算他从此都姓孙，他也是我怀胎10个月生下的儿子，也是我身上的一块肉，也是我连着脐带连着心的孩子。这20年来，我没有一天不想他。你可以理解失去一个孩子的感受吗？那种心头被挖空了一块，做什么心里都不踏实，那种感觉，那种感觉比失去什么都可怕，你知道吗？这件事是我对不起你，但孙老爷坚持要带正阳去美国，我想阻止也阻止不了啊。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解释了，我现在只想看看正阳，跟他说说话，看看他现在是什么样子。而已，你都不能成全我吗？耀宗，让我跟正阳见个面好吗？我想去找他。也不知道他们问到消息了没有。是啊。哎呀，哎，妈，你问到了哥哥在美国的地址了吗？我就知道那个陈世美是诚心来拆散你们母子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不跟你说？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让你和哥哥相见，对他有什么妨碍啊？毕竟正阳是孙家的人了，你爸应该是不想节外生枝，他有他的难处。你怎么还替他说话呀？秋菊，
你真是……哎，你上辈子欠高耀东多少，这辈子你又要还他多少吗？当初是我答应让他们带走正阳的，如今我又能怨谁呢？念慈，你想不想跟你爸相认？我不想。如果他不让你跟哥哥相认，我就不跟他相认。对，说得好。其实你爸很关心你的，你小时候住院，他天天来医院看你，那个时候你一见到他就笑，他开心极了，给你买了很多新衣服，还有吃的用的给你。他说你就是他的小公主。我不知道，我不记得了，我只知道他怎么嘲笑我们高阳食品。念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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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真的不打算认你爸爸？我记得小时候别人常在背后笑我没有爸爸，老师也说我是问题家庭，我们家出了什么问题我不知道，可是问题家庭就好像我的污点一样，让我常觉得抬不起头来。没有爸爸难道是我的错吗？可是我却要因此承受别人异样的眼光。每年我过生日许的都是同一个心愿，就是能有一个爸爸，一个我可以骑在他肩膀上任我撒娇的爸爸。现在我的愿望成真了，是我没有想到我的爸爸是这样一个人，自私又无情。念慈，你别难过，虽然这20年来爸爸没在你身边，但幸运的是你有老板这么好的妈妈呀，你也是幸福的。对，就拿你哥哥来说吧，表面上看上去好像什么都有了，可他不一定就比你幸福。是啊，我是比哥哥幸福多了。不管你爸爸是什么样的人，他总归是你的亲生父亲，是不是？你总不能永远不认他呀。我不知道，可是在这种时候要我叫他一声爸爸，我真的叫不出口。老爷来。
哎呀，别烦了，我吃不下。老爷，你的身子要补一下，这可是我从中医那儿特别要来的方子，比西这些点滴啊什么的要来的有效啊，来吃一点啊。老爷，爸，你就吃一点吧。是啊，老爷，我说过我不想吃。来，爸，这味中药啊，是龙骨凤髓麒麟肉，爷爷您喝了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正阳，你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嗯，好，好，爷爷含着这口气，就是想见你一面。见不到你啊，爷爷是不肯走的。总算把你盼回来了。爷爷，你别动了，看你说的，您老当益壮，当然不会有问题了。来，把这些药趁热喝了，这是长命百岁汤，您喝了身体会更强壮的。好，我喝，我喝。不过呀，你告诉你奶奶，以后别弄这些东西。这个洋人护士啊，见了就生气呀。好啊好，我以后不弄了，只要正阳回来了，比什么仙丹都有效啊。正阳啊，你是怎么回来的？你爸不是故意隐瞒我病危的消息吗？啊，谁说的？就是爸爸叫我提前回来找您的。你不用骗我了，你爸爸搞的那些玩意儿啊，哼，他竟然有胆量让你回来见我。你爸爸搞什么鬼，我心里啊都清楚，这次我不会放过他。爷爷，您别怪爸爸了，其实爸爸做的那些事情我都知道，您如果真要怪的话就怪我好了。好了，你不用替你爸爸说话，他竟敢胆大包天不让你回来给我送终，等我真的两腿一蹬，他还有什么不敢的。你们这一次谁都不许替他说话。对不起，失礼了。孙先生，我姓张，我是会计师事务所的总会计师，也是您的新任职务代理人。这几位都是我的下属，也是会计师。这位是陈律师，孙大鹏先生，他委托我们从即日起进驻这间办公室，查核昆药建设所有的会计往来账目，并且暂代你的所有职务。你在胡说什么呢？我是孙氏企业的总执行长，没有人能叫我走。你们现在马上出去，不然我就报警了。这是孙大鹏先生的亲笔签名文件，从即日起解除你孙氏企业总执行长一职，请您过目。林总，刘总，林总啊，我替你找了块地，在这。你在哭？啊，没有，
我今天眼睛不舒服。女人我见得多了，干嚎呢是假哭，说眼睛不舒服那是真哭。我已经问过宏达了，是你儿子的事儿，对不对？那抛弃你的那没良心的家伙，听说连你儿子的地址都不肯告诉你，这明明不就是拆散你们母子俩吗？啊，事情不是这样的。哎呀，你不用替他讲话了，谁欺负你我就看着过不去。不过你放心啊，我一出马我保证你们母子俩能见面。你们俩跟我去找高耀宗泡茶喝。失陪了。罗董，这件事情我会处理，您别插手了。哎，罗董，罗董，高耀宗呢？高耀宗呢？叫他出来。高耀宗先生因为已经亏空公款，被孙大鹏先生革职查办了，现在我是这里的全权代理人。想不到我还没有动手，有人已经替我教训这个陈世美了。林董事长，罗董事长。哎，我们名片还没递呢，你怎么知道我们俩是谁啊？我们已经调查过了，高阳食品集团对新庄那块土地好像也挺感兴趣，想用它来扩建厂房。是这样子的，你们也知道我们昆耀建设主要投资的项目是房地产，并不是工业厂房。所以说这次呢，我们打算赔价转让。林董事长，九折，你看这个价格你能不能接受？哎，既然认赔你就爽快点，半价。林董事长，你是高阳食品的负责人，这件事情我只想跟林董谈。哎，我是大股东之一，跟我讲也一样。我现在只想知道高耀宗人在哪。昆耀建设通知我说你开出的票子不算数，我的前台都已经定了，你一分一毫都不能少，要不然我就跟你没完。那些机器都已经上船了，当然不能废。要是你敢跳票，我就告到你不能翻身。耀宗，你怎么连家里的门都没锁？万一坏人进来怎么办？哎呀，他把坏人关到外面也没有用，等他进了监狱，我看他能不能断掉那些三教九流。我长这么大总算老天爷醒了，开眼了。你当年抛弃妻子的时候，你考虑过他有没有活路吗？现在你岳父也不会考虑你有没有活路，这叫今世报。罗董啊，他是谁啊？这位是罗董，是我们公司的大股东。我们刚刚去昆耀建设找你，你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，不止孙老爷要告你，那些跳票的厂商也要告你，事情很严重的。不用你来这里幸灾乐祸。哎，他不是来幸灾乐祸的，我才是。秋菊，如果今天你是来羞辱我的，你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我不是来伤你自尊的，我是真的担心你啊。好啊，该担心的都已经担心过了，请。耀宗。哎，好，我来说。你只要把林董的儿子的下落告诉我们，我们马上就走。正阳是我的儿子，轮不到你来担心。哎，你这个不知死活的家伙。我是罗董。你至少让我看看正阳的房间，可以吗？在路上。
真傻，都20年没见了，正阳早就不是我记忆中那个5岁的小男孩了。也不会像现在这样，林正阳长得有多高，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我真的不是好妈妈，我真的没有资格妈妈。如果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他一定会很骄傲的。正阳，妈好想你，妈真的好想你。